新北市纪录片15周年系列活动岛屿视线影展，自7月25日开展迄今，获得广大回响。闭幕特影场由荣获2025台北电影奖100万首奖、最佳纪录片及最佳剪辑作品的《大风之岛》担纲压轴。新北市新闻局长李丽珍、《大风之岛》导演徐雅婷及影展策展人陈之汉导演共同出席闭幕，感谢民众对影展的支持与参与。真的要非常感谢雅婷导演给我们这个机会，愿意让《大风之岛》作为我们岛屿视线影展的闭幕片。所以说，今天在这座影厅的各位可以说是非常幸运的，可以抢先看到，因为这部片其实年底才要正式院线上映嘛，可以抢先看到刚才正如主持人所说的这个台北电影奖的100万首奖、最佳纪录片跟最佳剪辑奖。新闻局长李丽珍表示，新北已是台湾纪录片的创作重镇。期盼借由不同纪录片的议题与观点，让纪录影像成为引发对话、凝聚共鸣的重要媒介。影展闭幕不是据点，而是新北纪录片起飞，迈向下一个15年的里程碑。我们新北市政府其实真的非常有荣幸，有这个机会，这15年来一路陪伴着非常多的纪录片工作者，我们有陪伴超过100位的导演，完成了140多部的这个作品，包括了拍摄资金，还有行销补助等等。虽然说我们还是希望说这个支持可以再更多一点啦，但真的很感谢大家给我们这个机会，可以陪伴大家，支持大家。那今天影展虽然说告一个段落，但相信这只是一个逗号而已。未来纪录片奖还会继续，我们期待有下一个15年，更多个15年。新闻局也预告，今年度入选的新北市纪录片优选作品，将于10月举办颁奖典礼及首映活动，届时将见证2025年度优选影片的成果。诚挚邀请所有关注台湾纪录片的朋友参与，共同支持本土创作，共筑纪实文化的未来。记者新北市采访报道。